大家好，我是蓝君天，在这边要帮大家推荐一出非常好的戏《上帝的儿女》。如果你来看这部戏呢，你不只是会看到听人与聋人之间的故事，你也会看到跟听到一个不同的声音，然后把你心里面那最深层的有一种没有被拿出来讨论的事情，把它唤醒，把它敲碎。希望大家来到这部戏里面，可以去感受，不同世界的人里面，是不是真的，有更多不同的事情需要我们去理解、去了解。我们试着去接受别人，才能更了解自己。希望大家有机会能够来看这一部《上帝的儿女》。